大家好，我是小慧，歡迎您來到我的頻道，也非常感謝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視頻。今年70歲的張女士因出門買菜時不小心摔倒而導致骨折，治療期間又發生了肺栓塞。經過一系列的治療，張女士康復出院。出院時，醫生一再叮囑張女士要按時的服用抗凝藥物。可出院後，張女士自認為痊癒了，便擅自的停用了藥物，覺得浪費錢，但又怕血液循環不好，所以就想着泡腳來改善。可一天晚上，張女士泡腳後突然感到十分不舒服，呼吸困難急促。家人發現不對勁後，及時的送院治療。經檢查，張女士再次的出現了肺栓塞，其誘因是泡腳。最終因搶救無效而死亡。無獨有偶，河北漢口46歲的薛女士深夜下班回家泡腳，突然就暈倒在地，緊急送院後經檢查發現，薛女士是因為深夜熱水泡腳導致原本的頭部動脈瘤破裂而引起的暈厥，最終因搶救無效去世。看到這，不少人紛紛表示不解，明明是養生的泡腳，為什麼會要命呢？熱水泡腳到底是養生還是慢性自殺？很多人都知道泡腳對身體好，因為泡腳可以促進腳部的血液循環，特別是在冬季的時候泡一個腳，會讓腳暖和很多，睡覺也容易睡得着了。但是也有一些人認為天天泡腳是慢性自殺，那麼到底天天泡腳是養生還是慢性自殺呢？正常人泡腳是養生，但是也有一些人泡腳是屬於慢性自殺。大家需要根據自身的身體狀況來進行泡腳，因為雖然泡腳有很多的好處，但是對於一些人來說，泡腳是不好的，不僅不會給身體帶來好處，反而還對身體有很大的傷害。那麼熱水泡腳會對身體有哪些好處呢？預防血液疾病。每天堅持用熱水來泡腳，能夠緩解整個人的疲勞，促進血液的流動。如若能夠長期的堅持下去，就能夠有效的避免血液疾病的發生。有很多的人都會選擇在晚上來泡腳，其實晚上泡腳是對人的身體非常有好處的。有些人由於在白天勞力工作，所以會導致身體力乏，在晚上用熱水泡一下腳，促進了血液的流動，也緩解了整個人的疲勞狀態。雖然很多人都不知道，其實用熱水泡腳，加強血液流動的過程當中，能夠有效的預防血栓，但是這樣做卻能夠真正的讓血液疾病遠離自己。緩解手腳發麻。堅持在晚上泡腳，還能夠有效的避免出現手腳發麻的情況。大部分的中老年人由於身體缺鈣的原因，所以常常會出現半夜腳抽筋，或者是突然出現手腳發麻這種現象。對於中老年人來說，在晚上堅持泡腳能夠讓自己睡得更加的安穩，同時也可以避免出現手腳發麻或者是抽筋的這種情況。預防慢性疾病。對於健康人群來說，在晚上堅持泡腳還能夠緩解自己的身體疲勞，預防多種慢性疾病的發生。由於腳每天都在不停的勞力工作，因此有些人的腿部會開始變形，尤其是一些肥胖症患者，非常的容易出現扁平足。這類人群每天晚上堅持用熱水泡腳，能夠緩解整個人的身體疲勞，對於預防慢性疾病來說是非常有好處的。而且腿部的穴位很多，連通着人身體的各個部位，在泡腳的過程當中，其實也是讓人身體各個部位得到放鬆，以免由於過度勞累的工作而導致慢性疾病的發生。可見泡腳不僅可以讓人感到舒服，還可以給人帶來多種好處，是一種性價比很高的養生方式。但這幾類人用熱水泡腳就是在慢性自殺。以下這些人，醫生奉勸你最好不要泡腳，不僅不能養生，還可能會適得其反。糖尿病患者。現在有很多中老年人都患有糖尿病，糖尿病也是屬於一種慢性疾病。雖然在平時沒有什麼特別明顯的症狀，但是發作起來的危險也是很大的。
糖尿病患者足部的皮膚比較脆弱，且足部的末梢神經大多有問題，無法正常的感知外界的溫度。如果泡腳水的溫度過高，他們也無法及時的察覺，很容易就被燙傷。而糖尿病足患者一旦被燙傷，如果沒有及時的干預，可能會引發感染、潰爛，嚴重的還可能會面臨截肢。糖尿病患者如果真的想泡腳，那就需要尤其控制水溫。2. 靜脈曲張或者血栓的患者，這類患者血液回流存在問題，尤其是靜脈曲張患者，往往都是靜脈瓣膜功能不全。此時泡腳可增加局部血流量，但無法改變靜脈回流的速度，反而可能會加大靜脈回流的負擔，加重病情。3. 嚴重的心臟病患者，這類患者本身心臟功能就較弱，供血能力差，而泡腳可使局部的毛細血管擴張，使血液更多的流向下肢，使心臟以及大腦等重要的器官缺血缺氧，引發胸悶、氣短、頭暈等的不適。另外，心血管疾病患者盲目的泡腳可能會加大暈厥、猝死的風險。4. 兒童處於快速的發育期，包括足弓，而熱水泡腳容易使足底的韌帶變得鬆弛，影響足弓的形成和維持，提升扁平足的發病率。可見，泡腳並不適合每個人，大家泡腳前要了解清楚，以免養生變傷身，得不償失。3. 熱水泡腳的正確指南。熱水泡腳看起來是件很簡單的事，但它當中有很多的講究，泡錯了很容易傷身。1. 腳盆要選對，尤其是使用中草藥泡腳時，要避免使用銅盆等的金屬盆，不然可能會與中草藥發生化學反應，產生硫酸鐵等的有害物質。2. 水溫要控好，人體的溫度大約在36攝氏度到37攝氏度，泡腳想要起到效果，至少要比正常的體溫高一些，建議在40到45攝氏度之間。3. 水要放足夠，泡腳時水量一定要夠，得浸泡到小腿內側，這樣才能夠起到更好的養生效果。4. 時間別太長，盡量的控制在15到20分鐘左右，最遲不要超過30分鐘。泡腳時，人體的血液循環和心率會加快，太久容易加大心臟的負擔。泡完腳後，可以花3到5分鐘來按按腳，有助於活血並促進代謝，睡得更安穩。研究表明，泡腳會促使人體的交感神經緊張度降低，讓人更加的放鬆，使人更好的入睡，提高睡眠質量。千萬不要空腹或者是飽腹時候泡腳，會造成內臟供血不足，產生低血糖、暈倒的情況，或者引起消化不良症狀。一天當中最好的泡腳時間是晚上7點到9點，人們可以選擇在這個時間點來泡腳，可以加速身體的血液循環，促進睡眠。醫生提醒，只要在泡腳的時候注意了這些就是養生，不注意這些就是慢性自殺。好了，朋友們，今天所分享的視頻內容就到這裡了。如果您覺得我的視頻對您有所幫助的話，就請您給我點個讚吧。非常感謝您的支持和鼓勵，我們下期見。